佳琪妈咪现在已经到30周了哦，那爸爸目前状况都还不错。那今天我们来讨论一下生产的方式，这边我先来跟您介绍一下。生产方式可以分为阴道生产及剖腹生产。所谓阴道生产，就是俗称的自然产，经由子宫收缩和产妇自己出力，将胎儿从阴道生出来的过程。剖腹生产则是利用手术的方式切开腹壁和子宫壁，将子宫内的胎儿生出来。接下来跟您介绍阴道生产与剖腹生产的优缺点。阴道生产有较严重的待产疼痛，剖腹生产无待产过程或只有轻微疼痛，但剖腹生产有较严重的产后疼痛，同时母体手术大出血跟麻醉的风险较高。新生儿呼吸窘迫的发生率，剖腹生产高于阴道生产。产后恢复的状况，阴道生产比剖腹生产能更快复原，较能尽快哺喂母乳。其中阴道生产无法确定待产跟生产时间，而且待产中可能因紧急状况临时改采辅助生产或剖腹生产。在风险与并发症方面，阴道生产的产妇短期可能有严重产道裂伤风险，长期在生殖泌尿道松弛的机会较高。剖腹生产的产妇短期会增加出血的机会，伤及膀胱、肠道及子宫大血管机会也会上升，长期则有肠粘连及疤痕问题等。画面为综合分析生产方式的优缺点。生产的风险高低分为3个等级。红灯区表示尝试阴道生产的风险很高，医学上会建议剖腹生产。高度风险者包括前置胎盘、前置血管、子癜症、胎儿横位和心脏病合并心脏衰竭。黄灯区表示风险稍高，请一定要好好跟您的产检医师和家人一起共同讨论生产的方式。中度风险者包括胎儿过大、子癜前症、胎儿臀位、前胎剖腹生产、妊娠高血压、子宫曾做过手术、孕妇有传染性疾病、子宫肌瘤阻碍产道、心脏病和腹部开过刀，加上有合并腹内粘连。绿灯区表示目前无医学上剖腹生产的必要性，原则上鼓励孕妇以阴道生产为原则，但是所有生产方式的选择还是要透过与医师讨论再决定。选择生产方式可能考量的因素包括害怕待产疼痛、害怕术后疼痛、经济考量、担心并发症、就医方便性、产后恢复的快慢、在意宝宝出生的时辰和产后留下疤痕。看完影片的介绍，您应该对于生产方式有基本的认识。除了医学上的考量外，每一个人对生产会有不同的选择。接下来建议您使用以下医病共享决策辅助表，将您觉得最重要的因素填写进去，透过这个表单与您的主治医师和医疗团队做讨论，来共同决定您的生产方式。